那今天的话呢是第五次了，上次是第四次上课。那上个礼拜的重点稍微有回顾一下了，那上个礼拜我主要就是先跟各位用一个简单一点的 sample 啦，因为如果直接讲那个网站上面的资料啊，爬那个 HTML 相对会太复杂，所以我就准备了几个范例，包含就是那个范例一、范例二、范例三哦。那这个的话就是在那个我们的0604上面这里哦，那范例一比较简单的，就是三个段落 ，hello 一二三哦。那如果你要爬取的话，那最重要，其实如果你要抓那个网页上的资料，最重要的第一个元素就是 HTML， 所以你一定要看懂这个标签。那标签基本上就一定长大这样，它前面一定是小于符号，那它标签名称就在中间，尾巴一定就是一个大于符号。OK 好、哦，那这个是开头部分，结尾的话呢就是后面这个。所以如果我今天要抓那个这三个里面资料那当然呢最简单的方法我上礼拜提到，就是你可以用 find 跟 find all。 那 find 跟 find all 最大的差别基本上就是 find 的话就是找一次的资料或者是找第一个资料，比如说我想要 找什么，找这个 P 然后呢它如果是 hello world 一的话，那其实你就可以什么用 find 就可以了，因为它第一个嘛那就把 hello world 一抓回来。可是如果今天我不是要抓 hello 的一，我要抓二的话，那你就不能用 find 了，因为 find 的话，第一次它一定是 hello 的一嘛那如果你要二的话，那方法很多了不外乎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用 find all， 那 find all 回来会有一二三都有，那你就取那个第二个编号是，因为它从零开始编号，有没有？所以回来是个阵列，那我要抓里面的第二个，那编号就是一。OK， 那就把 Hello World 2给抓回来了。OK 哈、哦，所以上个礼拜呢，最重要是那个这个了然后呢，另外就是这个范例二的部分比如说我今天要抓什么，除了那个标签之外其实最重要的第二个元素就是所谓的那个 class。所以其实如果将来你要找那个相关的网页元素的话，你看一下有没有 class， 如果有的话，第二个我觉得最重要的其次。你看一下有没有 cat， 有的话呢，你就找一下 cat。那比如说我今天要抓段落二，那你要怎么抓比较简单？一样嘛你如果懒得那个去找 class 啦，其实也可以算第二个 p 也可以啦。所以有时候抓的方式真的没有固定标准。有时候懒的话，你就算第几个就好了。那如果你勤劳一点，你用 class， 这都没有关系所以你会发现同样一个。这怎么讲？做出来的结果一样，可是做的方法每个人都不一样，因为每个人习惯不一样嘛。反正我个人比较，习惯的方法，有时候偷懒就算第几个就好，所以我有教过 Ctrl F 嘛。那你先算好第几个，然后呢，你跳，跳第几个，你知道第几个，你把它抓回来，保证不会错。不过这个方法比较有风险，就是如果那个网页上面它的网页会改版的话。那你可能现在抓的位置是这个，那下一次换个位置不行了，所以通常位置可能会变，那你可能要针对那个网页上面的特性，有时候你可能要大概知道。那如果那个假设你不想变动，那你就 class 或者用 ID 也可以。OK， 那 class 所以你会发现用 find 大概两个参数，第一个是标签逗点，第二个就 class。当然，你将来如果用 ID， 比如说老师这里面有 ID 对，你也用 ID， 可是你用 ID 的方法记得你用大括弧那个方法下面有了，所以你假设你记不起来，可以找一下有没有？你可以用这个有没有 ID 用这样呼叫方式 ？OK 所以以后假如啦在你要找，但你忘记也没关系啦，反正我们云端白板上面都有相关的参考范例，反正你就是按照这样的方法，我觉得基本上那个网页只要不要太怎么讲太复杂，或者是太高难度，或者说有一些网页它就是刻意不太让你抓，它不希望你抓资料的话，它会设一些保护那如果不是的话，那其实我倒觉得应该不会太困难。那所以范例二这个上礼拜讲，那范例三的话就是抓什么这更复杂。因为网页里面除了标签之外，就一些文字所以我们抓最多是点 text， 就是里面的文字嘛，但是呢，网页里面呢，当然不可能只有文字嘛。现在最多的除了文字之外，可能还有什么超连结，有没有？超连结蛮常需要，因为我们可能会
希望从这个连接跳到另外一个连接，然后再接到另外一个连接里面的资料，有没有一直传一直串一直串嘛？比如说新闻好了，像你要做舆情分析啊，你就是先找到那个标题，然后超连接，超连接它会在这连接，那你在这连接那个网页里面的那个文章，你再把它 get 回来，有没有？然后再把它通通丢到资料库里面，也许再做之后的分析。那当然了，这个地方第一个就是我们文字，第二个是超连接啊。比如说这边有两个超连接啊，一个是 example one， 一个 example two。那一样，如果你要抓 example one， 一定是最简单的。为什么？因为它一定是 A 这个标签有个属性叫 href 啊，所以如果你要抓标签后面的某个属性的话，那记得哦，一定是点 get。get 后面呢就给这个属性方法，然后应该还记得吧，反正这些方法都还蛮固定的啊。如果你懂了这些方法了，我觉得基本啊，你要爬一些基本的网页啊，绝对没有问题哦，因为这方法已经验证过非常多了啊，所以你们还可以再找其他网页多多练习，但可能会遇到一些障碍啦，不过就是想办法把它克服吧哦，所以这也是难的地方，也是乐趣的地方嘛。 OK， 不过也可以提出来讨论没关系啦哦。然后再来的话呢，底下还有所谓的那个，除了标签、文字超连结之外，另外还有什么了？还有图档。那你会发现哦，图档哦，理论上它会通常会放的只有一个图档的名称。那很多同学说，老师那个图是不是就放在网页里面？没有哦，图的话一定是放在网页的旁边，它另外是一个档案哦。也就是说，将来哈。因为你们做过网页应该知道，网页里面只有放一个名称，那将来呢，那个图呢可能会放在网页的旁边，有没有相对位置的地方，或者是说呢，会放在那个网站有一个，通常会放在一个资料夹名称叫 images 吧，它好像有点固定了，有没有一个资料夹叫 images， 然后把图放进去，那将来呢，我们就透过这个名称。前面可能有资料夹名称的分的名称，然后就把那个图抓过来显示。所以特别注意哦，那个网页里面的图哦，那并不是它已经放在那个网页里面，而是说它放一个名称，将来是把那个图档把它连接过来而已哦。OK， 所以特别注意哦，如果你要抓那个图哦，那你要怎么抓？那当然你要先知道图档名称，然后再来知道说呢，那个图档。这个连接的位置在哪里，那你就可以把它从网站把它抓下来。所以好像上个礼拜哈，我有跟各位提到嘛，有一个那个 TQC 的官网，这个官网有没有，它这里面哈有，就是我们抓这个文字比较简单，有没有？但是比较难的哈，其实就是后来就有同学说，老师这他就回去试这个网站了。这个网站其实我觉得可以试试看，反正蛮简单，而且好像没什么变动。现在抓网站最怕那个网站经常变动，因为你一变的话，你要重新再去想那个程式的规则了。OK 哈，所以你在练习的时候，尽量不要找那个常常会变动的那个网站，你一变动就麻烦了。那像这个网站，我们上礼拜有练习嘛，把这些全部抓下来啊，总共有三个栏位。第一个栏位是分类，中文名称、英文名称，把这些全部抓下来，存一个 CSV 啦，存一个 Excel 甚至如果你回去有时间，你可以存成 JSON 也可以，因为现在很多就是希望把它转换成那个 API 通常是 JSON， 这个可能回去再练习。那这里的话呢，我好像有跟各位提过有个延伸性的练习，刚好就有同学他常需要做的除了文字超连接之外。他还蛮需要把某些网站里面的图档通通把它下载下来，下载之后并且存档 ，OK 哈、哦，那之后也许啦，存档他也许他的需求什么，直接就帮我插到 Excel 里面去就好了，那这样更好。然后你这哇，这又很大一串，所以假如有一个需求比如说实际上的需求，他说老师我希望。把那个 TQC 官网上面有一个连结，就是叫认证效益里面的考生见证吧有没有？那考生见证里面呢有这么多的图档，那我希望把这些有没有？各位可以看到这些图档，而且它不是只有一个 page
各位有没有发现底下有一二三四五六六个 page？ 那如果今天我有个需求，我希望呢，帮我把这一个网页里面有六个 page 的那个图档，通通帮我存档下来。然后呢，第一个 page 呢，资料夹名称也有01，第二个 page 就是02，意思那就是，用程式的方法啊，不是像图法炼钢。如果是图法炼钢的话，变成你要怎么样？先点第一个嘛，然后再点开，点开不是图档嘛？它这边有个 view， 它那个可以直接 view， 然后你可以怎么呢？这个是影片，那这个吧，图档部分，然后你就把这个是图，然后你就把这个图哈抓下来，所以你要把它另存，或者直接把它另存这一张图片，当然呢。如果用手动的方式慢慢做哦，哇，那太浪费时间了。而且像还好这个网站是固定的，你只要做一次哦，应该就差不多。可是如果有一些网站哦，每天的图档都在变更，那你还是想要把它抓下来，那怎么做？哦，而且哦，这边有六页哦，第一页、第二页、第二页，你给它点击这边，它会跳第二页，有没有？然后第三页，那你会发现哦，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它那个网页哈。总共有六页，然后呢，它实际上是透过那个传递什么？传递 URL 参数，这个 P 等于有没有？如果是3的话，那你会发现上面就是等于3，也就是说呢，它透过那个网址啊，这个上面的 URL 啊，就网址哈、啊、的那个参数啊，传递给主机，跟他讲说啊，你现在帮我把那个第几页的资料呢，传送到使用者端这一边，好、啊，所以你会发现哦。我这样跳动，第四页上面也跳嘛，哈、哦，所以呢，我将来呢，假如说呢，我在程式里面，我就不需要每一页都写一个程式，我只要写一支程式跑一个回圈，回圈的话，也许就 for i in range 1到6就可以，一 range 一，然后呢，结束的地方哦，也许就到6停下来，那这样的话呢，他就把这六个页面里面的图档通通抓下来。那是程式该如何写？也许你们也想想看吧，其实我上次跟各位讲过了，其实这个写好的程式哦，在云端白板里面有 ，OK， 也许我们等一下就再来看这个部分，好不好？这其实我觉得还蛮好用的。那这里会牵涉到几个问题了，第一个就是说呢，我要怎么知道那个图档的名称跟图档位置，有没有？如果我知道之后，第二个问题。那我要怎么样把那个图抓下来，并且存档，有没有？而且要存在你想要存的位置里面。好，如果这些问题你可以解决的话，那这问题就简单的，有没有？所以以后呢，你想要存网页上面任何东西，其实都可以用同样的方法哦，哪怕它是一个影片也好，你也可以用类似的方法，把影片全部都抓下来，那不就方便了？所以假设。你想要抓的任何东西哈，都可以很轻易的、快速一个程式乱玩，所有东西都自动帮你做好了，那看多轻松嘛。甚至后面呢，它是 data 自动帮你跑报表，然后报表帮你做出来，然后自动帮你把图画出来，甚至自动帮你把它放到 Excel 里面打开就有，这样不就很多事情就轻松了？对，那你也许再去修正一下就好了。OK， 所以这个是。上礼拜有提到的，那刚刚有提的这个下载图档的哈，其实我有把它放在0609这里啦，所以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再稍微预习一下。但我跟各位讲了，难度会比较高啦，那按部就班没关系，你就是把那个上个礼拜的部分哦，先稍微复习一下。所以刚刚主要提到的就是这些了哈，那其他的话就是最后有讲到那个雅虎的焦点新闻啊，那如果我要抓的是。新闻的标题跟里面的网址，那该怎么做？啊，其实程式也不多了哈。程式的话，基本上就在我们云端白板上面，好，这边有没有下载雅虎新闻网？那这个就连接 ，OK， 好，比如说我今天要抓雅虎新闻里面的焦点新闻，那总共它的标题跟超连接我都要，哦，焦点新闻总共有6个，6个的话是什么？弟弟欺负我。大哥很 OK 好，然后呢，在什么医师亲自体验，精准
这个什么甩肉三的感觉好像有点像广告，这是自入。我觉得现在一些媒体很多都好像感觉都是业配 ，OK 哦。好，那不管了，反正我们的需求是希望把第一个把标题抓下来，第二个把它的超连结给抓下来。那做法还记得吧？好，我上礼拜跟各位讲哦，其实技巧还蛮多的啦。那我自己个人比较常用的技巧哦，有没有？就是那个按右键。有没有？这个蛮重要，你可能要慢慢习惯右键哦，检查这个功能。哦、OK， 那当然会跳出一个画面，那个画面的话，等于是它会出现在右边。那我要把它改成下面，我好像改到下面。那、改的方法应该在这边有三点的嘛？你可以把它改成从左边右边改成到左边，甚至它改成下面，甚至改成到左这边都可以去变动它的位置哦。那底下这边就会出现它这个背后这个的背后的。好，比如我点这边按右键嘛，哈，检查它会跳出来。那跳出来之后的话，你们可能慢慢习惯了，它会自动帮你停在哪里，停在下方。然后并且哈，按右键检查之后有没有，它会自动帮你把什么了，把下方这个地方哈，用灰色也好了，或者是蓝色也好，告诉你说你的原始码就在这一段，有没有？那当然你会发现呢、它的标签是 span 啊，不过 span 好像只能抓里面的资料，而且 span 在这个网页里面非常多，所以我们后来又做了几件事，还记得吧？我们往上推，有没有？就往上看，span 好像太多了，而且 span 里面没有超连接，所以我们就找什么？找这个上面的这一层、A， 然后 href 哦，它的 href 就超连接的位置。另外还有就是说呢。这个 A 哈，这个标签到底有没有 class？ 你也可以往后看啊，你会发现这边有 class， 所以呢，这个 class 呢，是不是只有六个？如果是只有六个，那抓这个就对了。或者不过后来我、怎么知道是不是六个 ？Ctrl C 嘛啊 ，Ctrl F， 然后再 Ctrl V， 其实好像不用 Ctrl V， 那后面出现的是36个，有没有？所以这个36讲说，不是只有六个吗？不过哈，后来我们推敲一下。发现哦，其实它这个36个指的是什么？其实指的就是从焦点新闻一直到影音这样子，因为总共有六个嘛，哈，一到六，那里面总共是不是个别都六个？所以六个乘上六，那刚好就36，所以这个是我猜的啦，不过理论上应该是这样的规则。那其实我们只要怎么样，把这一个有没有超连结？class 名称，这个 class 名称、叫做这一串的，有没有？你把它抓到之后，那只要取前六个就好了。那是好像上礼拜我们的做法。那如果你不想用这个方法，另外还有，你可以往上再找一层，找 li， 可不可以？也可以。甚至你想说，老师，那我可以再找上一层 ul， 其实也可以哦。所以哦，找用这个好方法，其实哦。不一定是固定的啦，那当然你看哪一种比较简单。我后来发现哦，找 A 应该是最简单的哦，所以后来我的程式好像就是，把它写出来之后哦，我用的是 A， 我在那个云端上好像用的是 A 哦，啊，另外有一种方法用 LI 可以。那 LI 的话呢，会有个问题，就是说呢，因为呢哈，它是在 A 的上一层，等于是它爸爸那一层，所以如果你要抓它的下一层的话。后来好像我跟各位讲过，你可以多一个什么，多一个方法，就是找到它那一层之后，再往下找，找什么呢？所以会多一个 find 的动作，因为里面哦 ，li 里面假设只有一个 a 的话，那你可以用这个方法，也可以把它的焦点新闻里面的超链接也给抓到了 ，OK 所以执行一下，这边就有了 ，OK 所以这个看到应该没问题了，有没有弟弟欺负我，什么大哥？坦诚杀人，对对对，一堆 ，OK， 然后最后一个变了 ，OK， 所以他那个网站好像最近还会变更新了哈。好，那这个的话呢是上个礼拜最后讲到的这个范例了啊，请各位还是要花一点时间，最终还是要实做了哈，而且尽可能的除了抓 A 之外，看看能不能抓 LI， 甚至你可以变一下抓 UL， 如果你用 UL 也可以把需要的资料也抓下来，那表示哇，你真的是通了。所以抓那个网页上的资料哦，并不是只能够有一种方法 ，OK， 所以你可能还是要看哪一个方法是最简单的。所以有时候啊，这个
爬那个网页上的资料哦，其实有的时候还蛮花时间的，因为有时候一直踹，一直踹，然后踹最，哎，最后哪一个方法最好，那就留那个方法就 OK 了哦。好，所以请各位呢先试试看哦，这个雅虎股市的部分。那待会的话呢，也许我们就继续再来看哦，那个就是雅虎股市底下哈，还有一个这个 ETtoday，OK。那不过 ETtoday 哦，跟雅虎股市的那个结构又不太一样哦。你会发现哦，比如说我今天希望抓好了，也是要抓它的焦点新闻，这边是热门新闻好了，比如热门新闻，我希望把热门新闻里面的这些，通通抓一样，抓里面的第一个标题，第二个超链接，那把它抓下来。那这个地方呢，该怎么做哈？那请各位也许可以先练习看看。但是你会发现哦，这个好像连接的按右键检查哈，你会发现。它一样有 A 的哈，一样有 HREF，可是它好像它就没有 class 哦，所以假如说它没有 class 的话，那怎么办？哦，也就是如果没有某个特征，我前面讲过，如果没有这个特征，那你有没有办法用别的方式啊，去找到你需要资料的范围，然后把它抓下来再去分析啊？OK，所以方法很多，那但是你就要去活学活用，那这个也是。爬虫哦，比较稍微相对比较困难一点的地方了哈，试试看。不过你就多练习，你就慢慢的哦，原来它有一个固定的规则哦，试一下。